淡海轻轨试营运到现在，平均每天都吸引超过2万人次的旅客抢先体验。新北市长侯友宜12号就首次搭乘淡海轻轨绿山线，他也感谢施工团队以及营运团队的辛劳，同时要求捷运局还有捷运公司尽速改善试营运期间市民反映的问题。淡海轻轨试营运至今，平均每天都吸引超过2万人次的旅客来抢先体验。而新北市长侯友宜在上周六首次搭乘淡海轻轨绿三线，在听取捷运局以及公务局的简报之后，表示淡海轻轨周边环境非常美丽，吉米公共艺术作品配合沿途的风景，带领乘客认识在地风光，也为淡海轻轨注入温度。现在每天平均有2万人次来试搭，我问了很多的民众，民众觉得都非常非常的满意。我们在试营运这段时间，很多的趋势也逐渐改变了，让我们的淡海轻轨的满意度越来越高。当然，未来还有些项目要试做的。像我们从红树林的捷运站要到轻轨的转运的过程当中，我们的风雨走廊希望8月份就能够把它做好。市长侯友宜感谢施工团队以及营运团队的辛劳，提供舒适的乘车品质以及提供市民完善的交通接驳服务，同时要求捷运局以及捷运公司尽速改善试营运期间市民所反映的问题，提升旅客的服务品质，也希望加速推动淡北道路的推行，让市民能够来尽速使用便捷的交通网络。前几天有遇到市长，我也再次跟他讲说，因为民众的期待很高，反应也非常多，也希望市长有机会可以亲自来体验一下，也来听听民众他对于轻轨的一些改善的建议。所以呢，今天很感谢啊，市长啊也确实啊亲自来体验我们淡海轻轨啊，除了未来啊可以解决我们新市镇跟淡海地区的交通问题之外呢，也希望可以带动我们这个地区的观光经济的效益。衔接的还有南海线的3个站。不管是我们的海洋科技大学沙仁站或是渔人码头站，我们预计年底完工，明年我们能够试运转，我相信以我们的能力应该可以达成，所以要拜托捷运局哈，这个部分我们还是要全力以赴。新北市捷运局表示，目前淡海轻轨投入7辆列车的营运，预计本月中第8辆列车也将运送到现场，在完成测试之后加入营运，而未来班距或者是车辆调配将更具弹性，还有跟台北捷运红树林站连通道的部分，预计在今年8月份开通使用，而在南海线连接渔人码头路段目前正在积极施工中，预计会在108年底前完工，提供淡水观光交通的新选择。记者许端一淡水采访报道。